大家好，我是魔法创作室，欢迎大家收看我的视频。鸡蛋是我们日常生活中不可或缺的食物，富含人体所需的各种营养元素。它的做法非常多样，无论是煎、炒、炖还是蒸，都可以轻松制作。在我们家，鸡蛋通常是早餐的主角，早上一般会吃2个鸡蛋，再搭配一杯牛奶，这样就能准备好一顿既简单又营养丰富的早餐。尽管鸡蛋的营养价值很高，但它的价格却时常波动，涨涨跌跌，令人难以捉摸。好不容易遇到超市打折，我买了很多鸡蛋准备囤起来。然而保存鸡蛋却成了一个大问题。鸡蛋是有保质期的，如果是在冬天，常温保存可以保持15天左右，而在炎热的夏天，常温保存则只有10天。因此，把鸡蛋放入冰箱冷藏保存，似乎是延长保质期的好方法，但这种做法其实并不可取。鸡蛋表面有成千上万个细小的孔和一层保护膜，这些都是肉眼不可见的。当我们用水清洗鸡蛋时，这层保护膜就会被破坏，从而使得鸡蛋更容易变质，不利于保存。因此，我们买回来的鸡蛋最好不要放在冰箱保存。今天我来给大家分享几个特别好、特别简单的土方法，让你买再多鸡蛋都能保存很长时间而不变质，吃起来依然新鲜如初。下面跟着视频一起来看看吧。第一种方法，保鲜膜保存。我们可以准备一张保鲜膜，将鸡蛋放在保鲜膜上，接着用保鲜膜将鸡蛋包裹起来。鸡蛋对环境非常敏感，因此用保鲜膜包裹住后，可以形成一个适宜保存鸡蛋的温度和环境。这种方法可以有效延长鸡蛋的保存时间。第二种方法，我们首先准备1袋大米，然后可以将鸡蛋放入米袋中。一个正常的鸡蛋形状近似于椭圆，通常一端较小，另一端较大。鸡蛋的透气孔位于小的一头，因此我们应将小头朝下，大头朝上的插入米中。这种放置方式可以有效地阻塞鸡蛋的气孔，从而减缓内部气体的流通。这种方法可以防止蛋黄接触到蛋壳，从而避免出现散黄贴壳的现象。大米是一种干燥的材料，将鸡蛋放入大米中保存，可以有效吸收鸡蛋表面的多余水分，使鸡蛋保持干燥，从而延长其保质期。除了大米，家中的红豆、绿豆、五谷杂粮等干燥材料，甚至米糠，也可以用类似的方式来保存鸡蛋。这些材料同样能够帮助保持鸡蛋的新鲜度。第三种方法，用茶叶保鲜。我们可以准备一张纸巾，再准备一把茶叶，或者使用喝剩下的茶叶渣，晒干后也可以使用。首先将茶叶用纸巾包裹起来，然后用一根橡皮筋固定住，像这样就完成了。接下来，我们把包好的茶叶放入鸡蛋中，因为茶叶具有很好的吸附湿气和保持干燥的作用，所以鸡蛋可以保存很长时间。这个原理和大米的作用是一样的。这个方法既简单又有效。最后，我们将袋口扎紧，把它放在阴凉通风的地方就可以了。真是一个非常实用的方法。第4种方法就是抹油保鲜法。抹油保鲜法是一种传统的保存鸡蛋的方法。我认识的几位老人仍然坚持使用这种方法，将鸡蛋的外表抹上一层油，以便在自己的儿女回来时把土鸡蛋带走。抹油后，鸡蛋表面形成了一层保护膜，有效隔绝了空气，从而阻止空气中的细菌和水分进入鸡蛋内部。这种方式不仅简单，而且能显著延长鸡蛋的保存时间。首先，我们用干净的干布将鸡蛋擦拭干净，接着准备一张干净的餐巾纸，在其上喷上一点花生油或玉米油，
需要注意的是，不建议使用菜籽油或香油等，因为这两种油的味道较为浓重，可能会导致鸡蛋产生异味。然后用喷了油的餐巾纸将每个鸡蛋均匀地抹一遍，确保鸡蛋的每个角落都覆盖上一层薄薄的油。这一步可以有效延长鸡蛋的保存时间。最后将处理好的鸡蛋放在一个封闭的地方保存。按照这种方法保存的鸡蛋，至少可以保持半年而不会变坏。如果家中有特别多的鸡蛋，且吃不完的话，不妨试试这种保存方法。第5种方法，盐水保存法。准备一个大一点的碗，把鸡蛋放入其中，接着加入适量的食盐，然后加入足够的清水，搅拌均匀，直到食盐完全溶解。注意盐水的量要能够没过鸡蛋。食用盐能够有效延长鸡蛋的保质期。其原理在于食盐具有良好的杀菌作用。当鸡蛋浸泡在盐水中时，表面会形成无菌状态，从而防止细菌的入侵。将鸡蛋完全放入盐水后，静置浸泡10分钟，无需搓洗鸡蛋，只需让其自然浸泡10分钟即可。在浸泡完毕后，我们可以将鸡蛋放回鸡蛋托里，存放在阴凉处。需要注意的是，食用盐的量不宜过多。此外，这种保存方法的鸡蛋不适合长时间存放，如果存放时间过久，鸡蛋可能会变成咸鸡蛋。第6种方法，准备适量的白酒，倒入一个碗中，将要储存的鸡蛋依次放入白酒中，轻轻滚动，使鸡蛋表面均匀且充分裹上白酒。白酒能够很好的消毒和杀菌，保护鸡蛋壳不被细菌侵入。裹好白酒的鸡蛋应依次摆放在蛋托中，仍然保持小头朝下、大头朝上的立体摆放，然后将其放在家中阴凉通风的地方。这种方法可以有效延长鸡蛋的保存时间。但是我们需要注意的是，无论采用哪种保存方法，都不应将鸡蛋与洋葱或大蒜等味道较重的食物放在一起。这些食物的强烈气味可能会透过鸡蛋的小孔渗入，从而影响鸡蛋的风味，并加速其变质。最后再和大家强调一点，从冰箱中取出的鲜鸡蛋不宜再次放回冷藏。鸡蛋一旦从冰箱取出，在室温下会出现发汗现象，也就是我们看到的小水珠。这些水珠中可能含有细菌和微生物，它们会迅速透过蛋壳渗入蛋液的内层，因此这种鸡蛋不宜长时间保存，最好当天就用来烹饪和食用。建议大家在做饭前先计算好需要用到的鸡蛋数量，避免取出超过实际需要的数量。这样做可以确保鸡蛋的新鲜和安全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呢就分享完了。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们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分享哦。希望可以帮助到更多的朋友。或许你有更多更实用的小技巧，欢迎评论区留言分享哦。点击我的视频头像，还可以观看更多的生活技巧。每天呢都会分享不同的精彩视频，别忘了关注我哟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了。